土豆豆，你到底要给我们看什么好东西啊？一件让你们尖叫的好东西，神神秘秘的，快点带路吧。今天的锻炼指标没完成，我先回去了。别走啊，说不定土豆豆的东西很棒呢。喂，快点拿出来给我们看看，不然我把你捏成包子。哦，是我，我给你看。不准欺负弱小。他才不弱小，这里明明最胖的是他。欺负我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好了，别卖萌了，赶紧把东西拿出来吧。记好了。这是什么？金童童危险。训练还是不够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孤陋寡闻，这是月饼。在中国，每年农历八月十五中秋节，大家都吃这个的。比书上说的还好吃，像布兰心的果子蜜。好幸福，有家的味道。自从来到地球后，我就经常梦到家人，梦里全是和家人团聚的幸福画面。离开布兰心后才发现，我们一直所梦想的幸福原来只有这么简单，就是跟家人团聚。作为战士，只能流血，绝不能流泪，只有懦弱的人才会流下无能的泪水。好，我也想加入。亲爱的五行蚂蚁们，代表美丽的李系小灵珠又出现了，就在中国黄山的迎客松上。据记载，那棵树已经有500多岁了，已经被列入地球文化自然遗产名录，是非常重要的名胜古迹。博士，我们想见见家人。有事下次再说，我赶着参加老年人任务大赛呢。博士说在迎客松上面，我们去找找看。我要带机甲去。不行，机甲都在维护中呢。偏偏这个时候维修。我有秘密武器，大家出发吧。老大，老大，小灵珠位置迎客松。老大，吵啥吵？走上人生巅峰的时刻到了，本天才发明的智雷手表就是牛。我知道小灵珠在哪儿了。在哪儿呢？别那么多废话，快点出发，我们要比五星蚂蚁先一步到达。这就是博士的章鱼热气球啊。哇，好可爱呀。出发了。哇，这个热气球飞得比蜗牛还慢，也称得上是秘密武器。这种龟速天黑都到不了了。傻瓜，别着急，该到的时候自然就会到了。大家快看，黄山到了。在哪里啊？快点快点啊。哇在那儿。迎客松好像在向我们招手。天旋雷破。陆大，你们终于来了。好隆重的欢迎仪式啊，为什么去到哪里都看见他们啊？你们怎么也来了？这句话应该是我问你们。有他在手，本天才无所不知。那是什么？你想知道啊？傻瓜才会告诉你。你不告诉我，我抢过来就知道了。烈火流星，君子动口，小人才动手呢。我管你是君子还是小人，见你我就火大。还想飞檐走壁呢？你以为你是壁虎呀？
胡宗宗，你快压扁我了！我闪开！哎，惊鸿贯日！鲁丹祖师，没打到！绝不允许你欺负我的伙伴！哼，看我的蜃楼幻象！啊，师傅！啊！团团，我知道你最尊敬我，一定会按照我说的做，是吗？嗯。聪聪，我已经老了，现在我唯一希望的就是你能够听从我的教导。彤彤，我最骄傲的徒弟，作为一名战士，最重要的是服从命令。是。玲玲，多的话我不多说了，你一定知道怎么做。豆豆，你是妈妈的骄傲，要听话呀。嗯。孩子们，你的家人需要你们，不要再争夺小灵珠了，跟我们一起回家吧。嗯。啊？那霍聪聪，你们拿到小灵珠了吗？蚂蚁博士，太拖拉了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我们的家人来接我们回家，我们想回布兰星。你们快醒醒啊，站在你们面前的根本就不是你们的家人，是雷震震的小把戏。我知道你们想家了，但不要因为一些虚构出来的幸福而迷失，因为你们还有重要的使命。布兰星把梦想托付给你们，你们的父母们也在默默地支持着你们，所以你们一定要完成任务。我替你们解除幻象。哼，既然敢用这样的东西来欺骗我们的感情，我会让你烈火流星。还想上来，没摔够呀？你，嘿，呀，人呢？呀，瞎子的小灵珠，变态的！呵呵，哇，我们和基地继续吃月饼吧。他们得到第二颗利息小灵珠了，气死本天才啦！这也不关我的事啊！老大，真的不是我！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别跑！老大，板栗真的不是我偷吃的。吃货永远是吃货，除了你还有谁？是老鼠。你就是那只偷吃的肥老鼠。真的是老鼠，老大。别跑，你这只贪吃的肥老鼠。你跑啊。还敢反抗，你还长本事了？别夸我，我会不好意思的。过来，我奖励你一个板栗。哇，真是太好了，我还没有吃过瘾呢。爆栗子！呀，骗子！小馋鬼，还敢跟我斗？嗨，战士们，代表美丽的李系小灵珠就在西安的古城墙上面。西安城历史悠久，是古代路上丝绸之路的起点。丝绸之路是古代中国连接外国的重要贸易路线。书上说西安古城墙可大了，我们怎么找啊？踏云飞车已经传送过去了。那就太好了。不过道具传送出了点小问题。你说的小问题对我们来说都是大问题。霍聪聪，你在说什么？没有没有，我们这就出发。根据博士的传送信息，道具好像传到厨房的冰箱里去了。既然要开冰箱，我们顺便吃点东西吧。不行，那是小偷的行为。你这个馋猫。有东西掉下来了。
闭嘴！要是被人类发现就糟了，他们会把我们抓走去做实验品的。啊，原来是你们！我们在玩躲猫猫。那你们慢慢玩喽。别走，救我们出去！看他们挺可怜的，就帮帮他们吧。勇者不能乘人之危。你们都是好人呀，我会发好人卡给你们。哼，多管闲事、真是不知好歹。不会吧，这就是踏云飞车啊。骑车可以锻炼身体，这是一个考验。好了，我们该走了。这个是做什么的？控制不了了。原来是这样，这哪是坐自行车，这明明是过山车吧。真酷啊。启动雷暴飞碟，快追。老大，咱那破飞碟老慢了，能追得上吗？我在飞碟里加了增速器，别说自行车，连自行车的爷爷喷气飞机也能追得上。走。真是太棒了，在天上骑自行车感觉真棒。这车飞得这么快，应该很耗油吧。失恋到了，我们到西安古城墙了。能量补充，能量补充，到底怎么了？能量补充，能量补充，快点找，五星蚂蚁们还没来。没翅膀怎么找啊？启动扫描功能。那块砖很奇特呀。在这儿呢。哇，老大你真牛。这就是天才和笨蛋的区别。可是老大你看起来一点也不笨啊。我在说你笨呢。好吧。宝贝儿，我总算找到你了。能不能给我安静点？我的小灵珠！完了，他敢跟我姓雷了！别狡辩了，他根本不属于你！我的长矛也不答应。喂，雷阵阵风小小，我们在厨房救了你们，你们是不是应该把小灵珠送给我们以表示感谢啊？好像是这样的。我可没让你们救我。我好像求救了。谁让你多嘴的？水灵灵。混灵水炮。怎么回事？金彤彤，接住。怎么回事啊？知道厉害了吧？小灵珠是我的，还给我！此一时彼一时，现在他又改成姓火了。拜拜！我一定会抢回来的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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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还想跑，看你们往哪儿躲。霹雳雷电，原以为可以随便拿走本大爷的东西。我才不怕你们。哎呀，不能走，你们快点把小灵珠交出来，不然我就不客气了。不要伤害我聪聪，我把小灵珠给你。不能给他们。烈火流星，还给我，还给我，走开！横扫千军！我有恐高症啊！救命啊！我可没那么容易被打倒。你没事真是太好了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别放手啊！你们都是大好人，再帮我一次吧！救命啊！恩将仇报，还敢喊救命？
就是，喊破喉咙也没理他们。这样不太好吧？我是说，中国有句古话，叫滴水之恩，当涌泉相报。我们曾帮助过你们，可你们一点都不感激。你们觉得这样做真的对吗？我觉得水灵灵说的对。但是我们大人有大量，我们不会见死不救的。那就帮帮他们吧。下次的小灵珠一定是本天才的，我们随时奉陪。收集到第三颗利息小灵珠了，我的五行蚂蚁，吃饭你不等我？是你叫我先吃的。